其实要化解门煞真的很简单，我们只要用对了开运布帘就可以化解这个门煞了。但是这个门布帘的长度一定要长到大概到我们的膝盖左右，这样这个布帘才能够有效的阻挡门的一个煞气，甚至于呢它可以把这个煞气呢转换为财气。当然光放布帘是不够的，老师呢也会建议你在布帘的下面同时也铺上地垫，我们这样可以接引地气，让我们的这个气的运呢充满了整个屋子里面。李一佩老师也会教我们哦，居家风水要怎么布局才能够兴旺家运又催旺财运。其实啊，在众多的风水煞气里面哦，门煞是我们最常见的一种煞气，因为它会影响到我们整个的家运哦。像老师之前呢，就有一个客人哦，他搬进新家没有多久哦，然后他们夫妻两个的生活几乎就变了掉了啊！他和先生这两个人啊，原来本来是在外面租房子的，好不容易啊，小夫妻存了一笔钱，就买到了现在这个房子啊。那原本呢，他们的感情是非常好的，可是他发现自从他们搬到这个房子来了之后啊，老公会莫名其妙的搞失踪。那以前呢，老公他有事情啊，要加班都会事先打电话告知，可是现在呢？不告知，所以常常呢两个人就是为了回不回家，什么时候回家，在那边吵得不可开交，甚至于恶言相向，他都开始怀疑他的婚姻到底结得对还是不对了。他很聪明，他就找老师来看风水。老师到了他们家之后，一眼看上去就找到问题的所在，他们家的房子真的是犯了门煞。门煞，那这对夫妻呢，他们的门呢开的叫做品质门，品德的品，有三个口。这个品质门呢是门煞当中呢最严重的一个。还好哎，他们现在只是在吵架哎，如果没有解决这个问题的话，破财也来了，健康问题也来了，那怎么办？那你说现在年轻人买一个房子不容易，总不能卖掉吧。其实要化解门煞真的很简单，我们只要用对了开运布帘就可以化解这个门煞了。但是这个门布帘的长度一定要长到大概到我们的膝盖左右，这样这个布帘才能够有效的阻挡门的一个煞气，甚至于呢它可以把这个煞气呢转换为财气。当然光放布帘是不够的，老师呢也会建议你在布帘的下面同时也铺上地垫，我们这样可以接引地气，让我们的这个气的运呢充满了整个屋子里面。但是开运布帘的图腾款式很多，我们一定要挂对，你挂错的话，充其量它就是一个摆饰品而已。对，那依照这个门的需求不同，我们挂的门帘的图腾就会不一样了。大家来看过来啊，就好像呢，我们先说厕所啦。厕所呢是整个家庭当中晦气最重的地方。那晦气重就会影响到整个家里面的一些磁场嘛。那你说磁场不好，你的开运布局它是没有办法发挥功能的。所以老师呢建议大家可以去找这种有五个古典葫芦，上面有五个葫芦的这个开运布帘了。这五个葫芦呢也代表了福禄寿喜财五种福气啊。而且啊，这个门帘的上面呢它还有刻六字真言咒，我们每一次呢经过这个门帘下面一次呢，它就可以消除一次我们的业障。再来呢就是厨房的门帘了。厨房大家都知道它是整个家庭的食禄财源所在，那厨房的风水好，这个家里面的主人工作稳定，收入也就跟着稳定了。那收入稳定，那当然家里就不会因为钱财呢而吵架了啊。所以老师建议大家可以在厨房的门口挂上向阳花图腾的门帘。向阳花就太阳花，其实它也叫做财花。那太阳花呢，它的阳气能量是非常强的，它可以照亮家里面所有的阴暗面啊。同时呢，我们在这个向阳花的布帘上面还有黄财神的心咒，透过黄财神的心咒呢来化解我们破财的危机，甚至于呢启动我们的财运，给全家带来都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收入。第三个啊也很重要啊，卧房啊，主卧室的风水也不可以忽略的啊。因为呢主卧室的风水好，夫妻的感情才会好，夫妻感情好，相对的这个家就一定是和谐的。那老师建议大家去找这种有桃花
图腾的一个布帘，因为桃花它粉红色的，它的色泽非常的温馨，那全家人相处起来在里面呢，彼此之间的人际关系都会处得很好，讲话呢都不会带有这种火药味哦，而且呢最重要是桃花它可以提升女主人哦在家的魅力跟地位。那这个桃花门帘上面还有咕噜咕咧佛母心咒，这个佛母呢它的心咒可以启动夫妻久了这个感情就会冷嘛，它可以启动你沉睡很久的桃花，让它呢重新兴旺起来，让你们的感情呢因为这样的一个布帘而就加分了。很简单，就给大家做参考。好，星云星云，上次聊到现在定居花莲，你在花莲当房仲对不对？对啊对啊。你是斜杠当房仲还是完全当房仲？没有斜杠，斜杠。这次0403大地震，你们家倒一片。吓死了！台北都那么恐怖了。你们家住几楼？五楼。五楼，五楼。对，很可怕。当下我瞬间每个毛细孔都回想到921。因为921在台中，更可怕。这个是哎呦，正后，对。后来就是我们又回去赶快拿东西，我们不敢待了。还好我们的那个电视是放在墙壁上，锁在墙上的。对，它其实都飞出来了，还有一些，你与事实不符哎，你怎么没有穿肚兜？那是炒菜，炒菜，炒菜的时候，他戴安全帽哎，对啊，满地玻璃还不穿鞋，对啊，对啊，没穿鞋，那个时候是真的很惊恐，真的像。比被小偷偷过还可怕，就还好，很幸运是还好。还是说你地震前就这么乱？对，因为应该前一天我们要准备要去作秀，然后东西就整理很多东西。前后时间都是在外地，然后一直回来来回回这样子。反正那时候我们已经准备，因为刚好。那个连假嘛，我们那几天活动都有演出，然后我们已经准备要出门，他已经起来刷牙了，然后后来我还顾着弟弟，那刚好我婆婆也上来嘛，帮忙要顾小孩，结果我正准备要起来的时候，我们是先听到一声很像那个大石头裂开的声音，非常大声，那是地鸣声，就这样哐这样子，我们那时候以为怎么是音爆吗？还是战斗机又飞过去，因为我们习惯了，结果不是，瞬间马上就开始大地震这样子，它大概摇个5-6秒，我就觉得这不对，这是大的，对，因为平常就会有啊，它超冷静的，它每次哦地震，可能大概4-5级，它也会很淡定，哦地震，可是它那一次就要直接哇这是大的，它就赶快冲出去门口，赶快把门打开。然后我也冲出去门口，然后就天摇地动这样子。那我们下楼的时候，我还就是把每个安全门都打开，然后一看到邻居就赶快冲。我有看到我邻居就是大门也没有关，反正我们全部都下去。我有看到我邻居他们还来得及戴安全帽出来。对。哦，你们会第一时间会记得要戴安全帽。对对对。其实安全帽应该都是放在门口嘛，就顺手就抓了就出去了。不知道这个安全常识哎。可是你地震要先戴安全帽。对，我们花莲就还很需要大家的鼓励啊，因为一直到现在，我们可能出去买个早餐，我们可能连我自己啊，我都会就是买个外带，我安全帽都还是戴着。你也会看到都是戴安全帽的人在那边吃早餐，因为大家就真的心有余悸。但是说经过这次地震。幸运，你说花莲的房价没有影响太大，房市还是很热吗？应该是说那些这是一个过渡期，但是房价绝对只会往上，不会往下。对啊，而且说接下来就是会有一波的换房潮。对，那像我们就是这些企业，还有这些卖房子，像我们店里，我们就是也是有一些赈灾的，就是特别的服务，就比如说。我们在这个月跟下个月，如果说你要换房或者是你要买房，我们的服务费都是免费的，就是提供给我们，就是这一次地震有受损的民众们，就是可以给他们一个，就是至少这一块是可以他们放心的。地震，其实全台湾都地震，但花莲实在是一个还是很适合退休养老的好地方。对。
真的啊。哦，来。